马克思说过，人创造环境，同样环境也在创造人。一个人待在能量充足的地方，就会被滋养，慢慢的成长。若处于糟糕的磁场里，则容易被消耗，被伤害。人是环境动物，我们一时逃离不了有毒环境，但身处其中，一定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能量。法国心理学家苏珊·福沃德曾经提出过一个概念，叫做有毒的父母，指的是父母的负面行为模式持续存在，始终支配着子女的生活，让孩子遭受痛苦，并随着成长不断加深。在这样的有毒家庭环境里，有些人一辈子在父母的阴影下走不出来，也有一些人一直向前走，不断治愈自己，拿回原生家庭欠自己的东西。作家老鬼谈过自己的母亲，老鬼出生后，母亲嫌带孩子麻烦，把他送到了农村抚养。5岁那年，老鬼才被母亲接到身边，交给保姆带。母亲对孩子们态度粗暴冷淡，不满意就是一顿暴打。老鬼6岁患了肠粘连，疼得满地打滚，母亲却不当一回事，几天后看他快不行了，才把他送去医院抢救。手术后没多久，老鬼因为玩火又遭到母亲一顿毒打。老鬼说，身上还缠着绷带，被母亲那么毒打，痛上加痛，心灵受到极大的伤害。3年困难时期，母亲买了不少糖、点心和营养品，都锁在屋里，从不让孩子们吃。无论是谁，身处这样的家庭环境，很难没有一些心理缺陷。老鬼却从没有心生抱怨，反而努力救赎自己。母亲的冷漠激发了我的奋斗意志，没有别的依靠，只能自己救自己。他努力读书，考上了北大新闻系，毕业后成了法制报社记者，后来辞职当了作家。他写下《母亲杨默》一书，坦然直面不幸的童年。很多人都说，原生家庭是一个人的宿命，但我却觉得，原生家庭只是人生的开始，改命才是整个故事的主题。没有无缺的父母，也没有完美的家庭。不管命运发给我们什么样的牌，我们只能尽量打好它。高尔基出生在一个木匠家庭，幼年父母双亡，寄居在开销染坊的外祖父家里。后来外祖父破产，10岁的他就开始过起了流浪生活。高尔基没屈从于命运，他在童年里借主人公阿廖沙之口说过这样一句话：我们无法选择怎样的出身，但却可以选择怎样去生活。原生家庭欠你的，你完全可以靠自己赢回来。原生家庭的不幸，不意味着人生的沉沦。如果得不到父母的爱，那就好好治愈自己，为自己挣一个未来。记得之前有一个很火的话题，工作最累的部分是什么？让人诧异的不是工作本身，翻遍了网友的回答，都指向同一个答案，把一个人逼疯的是工作中的人际关系。不可理喻的领导让人心生怨怼，小肚鸡肠的同事使人心生厌恶。身处这样的工作环境中，打工人上班如上坟，度日如年。但如一句话说的，你是来上班挣钱的，不是来生气的。与其一味跟烂人较劲，损耗能量，我们不如专注于精进自己。创业酵母创始人张立俊年轻的时候，曾经在阿里巴巴任职。当时他特别讨厌自己的一个领导，因为这个领导工作能力不行，却非常擅长拍马屁。张立俊很瞧不起这种人，因此有好几次想要离职。就在他犹豫之际，刚好得到一个机会，给一家上市互联网公司做咨询。合作的过程中，张立俊发现这家公司的副总裁年轻有为，于是好奇地问道，你是怎么一步步走到今天的？没想到对方却说了另一个故事。原来这个副总裁还是员工的时候，曾和一个很讨厌的同事共事，这个同事比他职衔高一级，却经常窃取他的成果，把报告改成自己的名字递交上去。最初他非常生气，只要看到这个同事都觉得无比恶心。
但是慢慢的，他变了。他不再将那位同事放在心上，而是专注提升自己的业务水平，每次都力求将报告打磨到极致。就这样坚持了一年，他终于因为能力突出被公司发现，从而步步高升。而那位擅长窃取别人成果的同事，最终却因为事迹败露而被公司开除。听完这个故事，张立俊打消了辞职的想法，在阿里巴巴深耕十年，最终成为业内有名的集团组织发展专家。工作之所以痛苦，往往是自己太在意讨厌的人。如果整天琢磨着别人哪里不好，那心里一定有不痛快。净化工作环境，先从放下讨厌的人开始。停止在人际关系中折磨自己，就是对自己能量的保护。有一位网友分享过自己的亲身经历。有一次，他卸载了游戏，也弃掉了一本正在读的网络小说。原因是他发现自己逐渐丧失了思考力，能刷几个小时的短视频，却沉不下心看几页经典。可以精力饱满的熬夜打游戏，却提不起精气神干活。带给他爽感的精神快餐，也如慢性毒药一样侵蚀着自己。这时他才发现，这个娱乐至死的年代里，我们身处一个巨大的有毒环境。知名主编尼古拉斯卡尔在《互联网如何毒化我们的大脑》也谈到，当我们尽情享受信息时代的慷慨施舍，也在逐渐丧失深度阅读思考的能力。在这个时代，一部手机，一根网线，足以榨干一个人的能量。作家梁晓声就曾多次劝诫年轻人适当远离网络娱乐。他在一次新书发布会上分享过一段经历。十多年前，他开通博客发表散文，那段时间他整天泡在网络里，但没想到前来交流文学的人寥寥无几，污言秽语却从不消停。这些人就像强盗一样闯入了自己的客厅，随地吐痰骂人，把他的生活搅得动荡不安。于是2013年他就关闭了博客，退出了网络的纷扰。他每天都花上几小时阅读，把全身心倾注于写书、教课、做学术上面。他说，满屏的娱乐正在把人变傻、变无趣，只有读书才能使人沉淀。刷视频、逛网站当然很爽，但爽后是心底涌上来的空虚与疲惫。看大部头名著，静心练技能也许很累，累完后油然而生的是一种欢愉和满足。非常相信一个观点，你读什么，你就会成为什么。当我们远离垃圾快乐，把能量用于向下扎根，收获的就是向上生长的力量。心理学家安东尼·罗宾说过，影响我们人生的绝不是环境，也不是遭遇，而是我们持什么样的心态与思维。无论走到哪儿，人都躲不过环境的影响，无论身处何地，都有糟糕的人事干扰我们的磁场，我们只能选择面对，无法逃离。安顿好内心，专注于价值成长，这就是对抗有毒环境侵蚀的最好方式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吝啬你手边的点赞，你也不妨订阅、分享及在下方留言。我们在下个视频再见。